漏冷却液的问题解决后，咱们再给车门这块损伤的地方修复一下。先用小锤将其敲平，然后用砂纸打磨一遍，刮上一层腻子，继续用砂纸打磨一圈，再喷上底漆。随后，卡特将引擎盖跟翼子板拆卸了下来，准备拿到喷漆房进行喷漆工作，给它们都清洁一遍，调制所需的色漆。完事后，咱们给两个车门也处理一下，将非常别致的后视镜取下，再拆出门把手跟车门内的一些部件，依旧是用砂纸打磨。下面将车子拉到喷漆房，然后开始对整个车身进行喷漆。卡特这穿着拖鞋就直接上手了呀！咱们来看看完工后的效果，被太阳一照，简直哇哇亮。卡特还是有点手艺的嘛，给车子拖回去，然后清理一遍，抛个光，效果会更好。简直就跟新车没区别了，不过各个部件匹配有点小瑕疵。卡特紧接着查看了原车照片，进行对比，又给引擎盖跟大灯，还有保险杠跟翼子板都重新安装了一遍。匹配过程，卡特顺带手给大灯的电子部件清洁了一下，这下看着就好许多。新的阻尼板咱们也给它更换上去，门把手跟后视镜还有车门内的零件也都安装回去，装饰通风口也给它整上去。下面就该解决一下仪表盘报故障灯的问题了。卡特这是拿着扫描仪在清除故障代码，结果鼓捣半天都没整明白，最后无奈只能将车子开到好朋友那，让他帮忙处理。用的仪器都是一样，卡特非常不解，咋自己就搞不定呢？看来专业的事还得是专业的人来做呀。为了解决故障代码的问题，就这一套仪器还是卡特专门花了3500马内买的。这辆车子没用好，下辆车子再用。回到自己修理车库后，卡特紧接着就进行了收尾工作，顺便给心爱的车子更换了一套帅气的减震器。下面咱们开出去跑一圈试试。